往这边走一点，过来一点，往那边走，不要那木头了。你顺着，然后向这边走就好，一样。 哇，这么大，有十多斤吗？小贵，照你喂，你给老子捞一下不行了？我操你大爷，捞一下你会死啊！逮起来啊！好，老子一网吧，好大。